罢场啊，我是觉得说是建议了啊，国民党台北市党部或者国民党中央可能要表达一个立场。林昶佐罢免案投票倒数，眼看绿营全力反罢免，国民党却始终态度暧昧。赵少康隔空喊话，要朱立伦清楚表态。如果你没有介入，你就说我没有介入嘛。事实上你是没有介入嘛，我就让他们去运作就是了嘛。成败就是郑大平、钟浩平他们来负责嘛。manga 罢场，把他罢免掉，好不好？虽然刚回国主席时，朱立伦曾喊出下一站拼罢场，然而1218公投过后，也不见蓝营大咖推罢免。1月9号，大家站出来！当初把罢免成案誉为回党伴手礼的钟小平，不论何时街头宣讲罢免，几乎都是一人孤军奋战。就算有郑兆兴等人陪同扫街，也是以个人身份出席。知道有这件事，我们国民党并没有直接去介入哈。最近呢，就是到礼拜天要投票了嘛，不要把这件事情当成政党对决来做，因为国民党并没有介入。南一北市党部主委梅介入说的直接，因为钟小平高调回党，甚至定调罢免是政党对决，早惹出争议。同选区蓝营议员更蔓延不满情绪，避免罢免异议再引内讧。蓝营目前虽然定调与民间团体同阵线，但实际上并没有给予澳元。不管是主席啊、秘书长啊、赵少康啊等等哈。然后连胜文副主席等我们开始送这些邀请函，希望他们能够来。明明自家议员狂推罢免，国民党却没明确表态，连赵少康都喊话朱主席该说分明，党中央却只回应和民意站在一起，难怪遭到质疑，是否不敢扛下罢免案成败？三顺成也好，驻军蒋宏启、黄大丰台北报道。